那首先我来简单介绍一下，我叫鲍月，然后现在就职于华为云原生团队，然后目前也是在 Kubeedge 社区负责 SigNode 的相关的工作，目前也是 SigNode 的 Tech Leader，负责边缘计算的一些设计和开发的工作。温富才老师是那个孔接数字的架构师，然后目前呢也是从事。云原生，然后虚拟化、容器化等相关工作，在云原生还有存储、网络等方面都有非常丰富的经验。那今天呢，也是由我来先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议题的背景，以及 Kubeedge 的技术架构。之后由那个温富才老师向大家介绍一下，如何把 Kubeedge 的边缘节点运行在我们的安卓的设备上。首先，我们了解一下背景。大家也知道，随着物联网的发展以及我们边缘算力的一些发展，那目前就是云原生的技术正在从云数据中心向边缘延伸。那我们其实之前很多边缘计算的项目，包括 Kubeedge 在那个基于 Linux 为基础的为操作系统为基础的一些场景上，已经得到了很多成功的案例。但是呢，我们在移动的边缘场景上有很多的设备，比如说我们的机顶盒、我们的智能汽车，它其实都是基于安卓的操作系统的。那这些设备和场景也急需要我们云原生技术的应用，所以在这个背景上，我们就是考虑把我们的 Kubeedge 的边缘节点部署在我们的安卓的设备上，来让云原生的负载可以在安卓设备上去得到应用，来扩展我们的云原生的边界。那这边呢，就是我们那个 Kubeedge 的一个整体的架构图。那我们那个 Kubeedge 是面向边缘计算场景，专为边云协同设计的一个云原生边缘计算框架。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图里面，是分成了云边端三侧，也就是说，通过我们 Kubeedge 的这个架构，其实是打通了云边端三侧的一个通路的。那我们可以首先看一下云上。那在云上，因为 Kubeedge 是基于原生的 KBS 的架构去构建的，所以其实我们对 KBS 的控制面是没有做过多的，就没有做任何的侵入式的修改，所以用户可以完全使用原生的 KBS 的 API 去管理我们的边缘的资源。那也就是说，用户在使用 Kubeedge 的时候，它的用户体验其实是跟 KBS 是完全一致的。那我们在云上呢，也是有一个组件叫 Cloud Core。Cloud Core 这个组件就是对应的在边缘有一个 Edge Core 这个模块。这两个模块的作用呢，其实我们要从 KBS 的一些在边缘场景的一些局限性说起。因为大家也知道，那个在 KBS 通常是部署在一个云数据中心里面的，它的网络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它的边缘节点，它的节点 Kubelet 去访问，它访问集群，访问 API Server 是通过 NestWatch 这个机制去访问的。但是这个 NestWatch 机制有一个问题，就是当我们的节点断连之后再重连上来，它需要重新去 renest 全量的资源。那在网络没有问题的情况下，这种场景是比较少见的。但是在边缘场景上，那我们就是我们的，我们大家也知道，边缘场景有很多的挑战，比如说我们的网络质量比较差，我们的带宽也比较窄。那这个时候，我们的边缘节点在网络质量比较差、经常断连重连的时候，如果继续采用 NestWatch 这套机制，在节点重新连上、不断的去重新 renest 全量资源的时候，对 KBS 的控制面的冲击就是会比较大，同时对我们的边缘的带宽的要求也比较高。所以在这个基础上，我们也是重新设计了我们的云边的一个消息通路。那我们这边的一个云边消息通路是支持 WebSocket 和 Quick 两种协议的。这个云边消息通路做了很多消息可靠性的增强，比如说我们从云上想发一条消息到边缘，这个时候我们会等待边缘回复一个 ACK 的消息。那这个云上如果收到了 ACK 的话，它会去做一个记录。当这条消息被标记之后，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的边缘节点在断连、不断的断连、重连之后，云上会判断这条消息是已经被处理的，那它就不会去重复的向边缘去发送。那
那云上的部分主要是这些，那我们可以接着看一下我们的边缘的部分，就是我们下面左边的这个部分。我们的边缘的 edge core 呢，它其实主要的一个核心的部分是一个轻量化的 Kubelet， 所以它其实是支持原生的 Kubelet 的所有的能力，包括我们可以通过我们的 CI 接口去管理我们的边缘容器，然后通过 CSI 接口去管理我们的边缘存储。所以我们这边左边的左下角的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节点应用部分的一些管理啊。那最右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端侧的部分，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我们有写了很多端侧的通信不同的那个通信协议的一些设备。那我们这边有一个组件叫 Mapper， 我们这个 Mapper 是一个可插拔的组件，它是通过容器负载部署到边缘上的。然后我们在 Mapper 里面呢已经内置了一些对不同协议的设备的支持，比如说我们的蓝牙，比如说我们的 Modbus。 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是开放了接口，支持用户去自定义的去开发他们所需要的通信协议的。那这边呢就是我们整体的一个 KubeEdge 的架构啊。那这边列出来的就是我们 KubeEdge 的一些核心理念。那这边我在介绍架构的时候有些地方已经提到了，比如说我们是那个支持开放生态的，也就是说我们100%去兼容原生的 KBIS 的能力啊。第二个呢就是我们支持一个可靠的边缘的 NIST Watch 的一个接口，就是我们有很多的operator 他还是需要去在边缘使用 NIST Watch 这个能力的，那我们这个时候也可以去打开我们的边缘的 NIST Watch 这个能力去支持这个 operator 啊。那第三点呢也是我们刚才提到的，我们是支持多种通信协议的，同时我们也是支持用户去扩展他所需要的一些通信协议。那第二点呢就是支持去管理我们的海量的边缘设备，比如说除了刚才我们说的我们可以去支持多种通信协议的设备的接入啊，那在对于边缘场景来说还有一个挑战，就是很多在边缘场景上我们的设备的内存的那个要求是比较高的，就是我们对我们可能资源比较受限，所以我们在那个 Edge Core 这边也是做了很多轻量化的工作。那我们目前最低可以支持那个70兆的内存在边缘去进行一个运行。第三个呢就是我们支持复杂的边缘的网络环境。那我们前面也介绍了，我们通过我们的云边通路，我们可以支持双向复用的一个云边消息通路，然后同时我们也有一个消息的同步的机制，可以保证我们的消息可以完整那个确保它下发到边缘或者上报到云上。那第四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边缘自制的能力。那我们前面这个地方其实架构也是有展示了，我们这个Edge Core 旁边是有一个数据库的一个图标，其实我们在边缘也是会把数据持久化在一个边缘的数据库上。那我们比如说我们在节点断连之后，这个时候我们的设备重启或者关机之后再开机，那我们的边缘的应用是能够保证快速恢复，即使在我们断连的情况下。那最后一点呢就是我们的边缘一体的资源调度以及流量的协同啊。首先我们整个架构是支持边缘节点和云节点的一个混合管理的。第二个呢我们还是我们通过我们的一个子项目叫 Edge Mesh， 我们也是支持边缘的消息通信以及边边的消息通信。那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核心理念。这边呢我们可以再打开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个边缘的模块，因为我们今天主要是要把边缘节点部署在我们的安卓的设备上。那左边就是我们边缘的这个部分一个架构。首先是我们的 Edge Hub， Edge Hub 对应的在那个云上有一个 Cloud Hub， Cloud Hub 它这两个 Hub 的作用就是去建立这个云边的一个消息通路的一个过程。然后除此之外还有一个 Meta Manager 的工作呢有主要有两点，一点是它会把消息分发到各个模块去然后另外它会把那个数据存储在我们的边缘数据库。除此之外 Meta Manager 里面还有一个小的组件叫做 Meta Server， Meta Server 就是去提供一个边缘 NIST Watch 这个能力的。
然后右边这边还有一个 device twin， device twin 就是用在我们端侧方面的，它是会把 device 的一些数据同步到云上的。然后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 HD 就是我们的轻量化的 Kubelet。 那我们没有用到，我们没有直接把 Kubelet 拿到边缘上来用，而是做了一些工作。首先我们在我们的 HD 里面去把 Kubelet 给集成进来，那为了使用到我们的一个边缘通路呢，我们是把上行消息和下行消息这边做了一些修改，然后能让云上的消息通过我们的云边缘通路下发到那个我们的 Edge Call 这边来。然后同样呢，我们 Kubelet 要上报给 API Server， 上报给集群的消息也会通过我们的一个fake 的一个 Kubeknight 的 bridge， 然后也就是我们的 fake 的一个Knight 去上报到我们的云上。除此之外呢，我们对 Kubelet 也做了一些裁剪，那裁剪的工作主要就是右边这个部分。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其实在 KubeEdge 里面去维护了一个我们轻量化之后版本的一个 K8S， 一个那个Kubernetes 的一个仓库。那这边我列出来了一些 commit， 其实就是这些 commit 里面就是我们做了哪些裁剪的工作，包括有一些上下行消息的一些修改的工作都在这边。然后每一个用户或者开发者其实都可以通过这些 commit 去清晰的看到我们就 KubeEdge 做了哪些去修改。同时呢，比如说我的有一些用户对轻量化的要求特别高，他有一些功能不太需要使用，那他可以在这个基础上继续做一些裁剪。那有一些用户呢，他对一些功能的要求就是比较多，他可能对轻量化没有那么在乎，那他可以去把一些已经裁剪掉的 commit 去给恢复过来。那这个时候恢复完之后，他就有一个自己的 K8S 的 Kubernetes 的版本，那他只需要在那个 Kubeedge 的那个仓库的 go mode 下面把这个版本号给换成他所需要的那个 Kubernetes 的那个版本，就可以去自定义，去在我们的这个自定义的一个自己的 Kubernetes。 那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边缘的架构啊。那最后我们可以再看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些目前的一些工作以及为之后的一些规划。那我们也是致力于去打造一个面向多场景多领域的一个通用的边缘计算平台。那包括比如说我们中间的部分，就是我们肯定还是要去加强自身的能力，包括在边缘的协同调度上，去边缘的协同的编排以及我们的基础框架边缘的 runtime 上，我们都要做一些能力的增强。那那个除了自身能力之外呢，我们在北向我们也是想要支持更多的场景更多的应用。比如说我们在 AI 方面，其实我们也目前已经有了一个我们的子项目叫 Sedna， 大家也可以，因为今天时间有限，所以我这边就不再展开介绍了。那 Sedna 其实已经有了很多成功的案例，比如说我们现在基于 Kubeedge 和 Sedna 的一个卫星已经发布成功了。好，那在 IoT 场景呢，我们也是希望未来能够发布一些 IoT 的套件，人机物融合的一些能力。那 MEC 包括网络方面，我们也是提供了一个子项目，就是我们的 Edge Mesh。 那最后呢，就是我们的机器人方向，那我们也是成立了一个我们的 Robotics SIG， 那来做我们的机器人方向的一些边缘的应用。好，那在这是我们北向的一些未来的一些计划。那在南向上面呢，我们也是希望能够支持更多多元异构的一个硬件设备，比如说我们今天去那个我们今天要提到的安卓，那我们接下来这个月要发布的版本的里面会支持 Windows 的那个操作系统那我们未来也会支持包括我们去年其实也在 OpenHarmony 那个操作系统上得到了成功的实践，那都是这些我们在多种操作系统上的一个应用。那之外，除此之外呢，我们也会，目前我们主要是做一些边缘节点的管理，未来我们也是希望能够做到边缘集群的管理或者插件的管理。那在算力上呢，我们也是未来希望能够支持更多的算力，我们现在 GPU 这些我们都已经支持了，那未来呢，我们也是希望能够支持更多的虚拟 GPU 等等，那这些都是我们未来的一个发展的方向。好，那我的介绍主要到这儿，那接下来时间我们交给温福才老师，由他来以 RK3568 为例子来介绍一下如何把 Kubeedge 的边缘节点跑在安卓设备上。
大家下午好，我是孔雀树脂的温福才。那么接下来我为大家就是具体的以 RK 三五六八这一款开发版作为例子吧，然后讲解一下在安卓上如何运行这个 CubeEdge。虽然说是以 RK 三五六八为例吧，但是实际上的话，像 RK 的其他的开发版啊，以 MLogic 的一些开发版啊，以及甚至这种Google 的手机啊，这种安卓手机，那么其实类似的做法，然后其实都可以在这些系统上可以实现的。然后这里的话是一些技术的要点，就是像我们大家这个在日常的这个工作中使用这种这种云原生的这种产品 CNCF 这个家族里的这些开源软件，就是包括 CubeEdge 吧那么实际上大家比较多的基本上都是在这个 Linux 系统来做，那么在安卓上如何来做的话，实际上其实是类似的，因为正好的话安卓的系统它也是一个 Linux 的一个内核，是也基于 Linux 实现的，所以说实际上是一个类似的做法跟 Linux。 那么首先的话，我们需要对这个安卓的这个内核做一些修改，因为像我们普通的这个包括开发版，包括手机哈，那么它这个这个标准的这个版本里面，实际上它是不支持这个容器化的这个应用的运行的。那么所以我们要对这个我们要拿到这个开发版或者手机的它的这个代码，然后对内核做一些，首先对内核做一些修改。这些修改的观点的话，主要是这个首先是这个 namespace 的修改，那比如说这个 hostname 呀、network 呀、IPC 呀、mount 呀等等这些角度上对这个 namespace 要进行一个使能和打开。然后就是第二点，就是控制组控制组的话就包括 CPU 啊、这个 memory 啊、CPU set 等等这些也需要进行一些这个打开。然后就是网络，网络的话就是基本上就看你的需要吧，像我们跑普通的这种容器化，基本上我们比较多的是用 VXLAN 这种虚拟的这种网络。那么看你的需要，比如说你要是需要用这个跑这种 IPVLAN、MACVLAN 这种，就是利用这种宿主机的 host network 的这种情况，那也是可以打开相应的一些选项。然后就是文件系统的话，我们需要打开这个，基本上打开这个 overlay 这个FS 就可以了。然后这下面还有一点就是一个特别的一个就是调度器，然后就是我们如果就是在使用容器的时候，对这个容器它的这个 CPU 的这个你比如说用 CPU 啊，在 Docker 运行的时候用指定下 CPU 的限制或者 CPU set 或者说我们用这个 YAML 文件通过这个 KubeControl 这个云端来部署的应用时，指定一下这个容器的这种CPU 的 limit 这种的情况下，那么这个容器在这个安卓端进行运行的时候，它就会用的话其实用的是 CFS 这个 Linux 的这个调度器。那这个的话就是我们需要打开，首先需要打开这个 CFS 的这个调度器在我们这个修改它的内核的时候，但是的话，这个 CFS 的调度器呢，就跟安卓的这个 Vault 这个调度器，它实际上是有个冲突的。那么，所以的话，我们要想用到对这个 CPU 做限制的话，我们就需要把这个安卓的这个 Vault 这个调度器给它关掉，然后打开这个 Linux 的这个 CFS 的调度器这是内核相关的一些修改。然后就是安卓网络的话就是有这么几点需要注意吧。首先就是安卓的话，它是一个叫 paranoid， 是一个这种偏执网络。它这个所谓的偏执网络的话，它就说它只允许特别的特定的一些组去创建 socket， 而我们要就是容器化应用跑这个容器的时候的话，那么我们就其实是基本上就需要所有的组这个都要能够创建这个 socket， 所以呢我们就需要把这一条paranoid的这个偏执网络给它禁掉然后就是安卓特有的一些点吧，就是它在这个IP tables 还有它的这个路由表的一些实现上跟 Linux 上实际上是不太相同的。比如说它的这个我们 Linux 的话，它有一个 main 表在路由表上哈，但是安卓的话，它是每一个网卡都有一个路由表，那这一点跟 Linux 不同，所以我们需要做一些注意。
然后还有 IPTables 的一些规则。在这个安卓上的话，它 IPTables 它这个出厂的时候，就是说基本上它这个 IPTables 的一些 chain 啊，一些 rule 啊，就是说做了一些比较多的一些限制。然后比如说有可能它就会使得我们容器的这个流量转发会被禁止。所以呢，在这个角度上，我们也需要注意和这个做一些这种对应。然后就是存储。那存储的话，因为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安卓上它实际上它比较多的会用到这个这种 band mount 呀，用到这种 overlay 的这个文件系统哈。但是的话，我们在这个容器在这个运行的时候的话，它的 backing 的文件系统呢，它是支持这种 overlay 这种以及呢，它这个不能够使用这种加密的文件系统哈。这个安卓上其实有一些文件系统它是加密的，那么不能用加密的文件系统作为它的 backing 这个文件系统所以这些个角度上呢，也需要就是注意吧。然后就是我们这个有时候呢，我们在这个容器里的这个安卓的这个Linux 这个容器里面我们可能会对这个宿主机上的这个 GPU 啊、camera 啊、speaker 这些物理的资源做一个直通的这个调用这个时候的话，我们需要有就相关方面的这个了解那这一页的话，基本上就是对我们刚才的这个介绍稍微图形化的这个展示一下其实刚才的大概的这个内容，其实刚才已经说过然后基本上比如说存储，我们其实要用的是这个 overlay 的文件系统，然后这 namespace 包括这个 network 的 namespace 要打开控制组CPU set memory 等等网络基本上我们就是用的 VLAN 这种文件系统然后这里的话还稍微就是呈现了一些这种细节吧。当然这些细节的话，我们最后的话会有一个这个 URL 吧，这个 GitHub 有个 URL 吧，我这个过程或实际上会在那里跟大家共享。那这里有一些这种截图，比如说左下方这边的话，基本上就是说我们有一些这个控制组要给它这个挂载上，因为这个安卓的话它缺成，它可能并没有挂载这些控制组然后右边的话是有一些内核要打开，内核选项要打开当然了，跟开发版不同呢，我们需要打开这个这个选项可能也是不完全相同的，这里仅仅是一个参考然后中下部分的话，我们比如说就刚才提到的这个路由表嘛，这个路由表我们可能要做一些这种这个 workaround 吧比如这两条诗里写了两条吧，对路由表的这个 workaround， 实际上这两条你可以认为基本上是等价的意思第一点的话，就是第一条做法是说在这个 main 表里基本的意思就是说在这个 main 表中要加上这个一个，就是比如说你要用 ETH 这种有线网卡的话，那么把这个 ETH 的这个圈层网关要加到里面去，或者你调整一下这个叫什么，就是这个 ETH 这个路由表它的这个在整个这个规则里面的这个优先度这样大概一个意思然后就是 SE Linux 要禁掉。其实我们在其他的比如说 Windows 这种操作系统上，那么使用容器的时候基本上也都是会先把这个 SE Linux 禁掉，就是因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说这个 SE Linux 所赋予的这个容器的这个给予这个容器的这个叫什么，它的这个game load的这个权限 Mac 权限跟这个容器运行所需要的这个 Mac 权限不同所以的话就是你要不禁止的话就是就会导致这个容器的运行失败然后就是一些实现的这个细节吧刚才我们说嘛，我们以 RK3568 为例就是实际上这是因为以它为例，基本上还是因为它的代码从这个从这个网盘上其实就可以直接下载，我们容易得到那么首先把它的这个 SDK 的这个代码给它下载了，那下载了之后呢，就照刚才我们提到的那些点比如说这个
这个 namespace 呀，这个控制组啊等等这些选项给它打开。那特别的有一点的话，要注意一下这个 CPU side 的这个控制组。那么 CPU side 的话，在 Linux 上和安卓的这个实现这个内核的代码，那么稍微不太一样，就是说，在 Linux 上，我们这个CPU side 它的这个参数名啊，它是有一个 CPU side 底儿这么一个前缀，而在安卓的这个实现上呢没有，所以说这一块的话，我们比如说要把这个代码给它，安卓的这个代码给它修改一下，使得就是说在安卓上，当然了，因为安卓本身呢，它也需要自己的 CPU side 的这个参数的名字哈，那么我们就可以在保留这个安卓的 CPU side 的这个参数名的同时呢，加上一个Linux 所需要的这样一个参数名，也就是加带这个 CPU side 点这样前缀的这样一个名字。然后的话就是我们也可以就是然后就是说就基本上就是说这个代码都这么修改，然后修改它的 kernel config diff config， 然后再加上比如说这个 Linux 这个 Docker 在运行的时候，比如需要一些user 呀、sbin 啊等等这样一些这个目录在这个安卓的根目录下，但是安卓的根目录下这个你要是在启动之后呢，肯定不能修改嘛，所以我们在做镜像的时候就要把这些目录给它创建出来等等吧。做完这些修改之后，你就可以就是编译这个镜像，然后刷机。刷机了之后呢，你可以在系统启动之后呢，你可以用这个check config 这样一个 shell 脚本去检查一下，就是我现在就是我的这个Linux 我的安卓系统它的内核，那么是不是这个都能够支持了这个容器化的这个运行？那基本上这个检查的结果可能会分必须部分和这个option 可选部分吧。那可选部分可能就像刚才我们介绍那样，你可以根据你的需要去选择的打开。然后就是这个叫存储相关的吧。那么我们在这个3568上用的时候呢，我们基本上就是用一个micro SD 卡，然后扩展了一下它的这个存储，然后就是把这个SD 卡的然后格式化，然后创建了一个这个 F2FS 的这个文件系统，然后作为这个Docker 的这个 root 文件系统根目录然后就是网络，就是网络的话，其实刚才在前面那张图中大概已经表明了这个意思吧，就这两条其实它是等价的。然后其实这里还有一个 IP tables delete 这个 tether control forward 这个第一号 rule 其实就是一个它是一个 drop 的一个目录，就是这一条规则的话就导致的话容器的这个traffic 没有被转发。那我们需要就这样给它就是相当于回避一下吧，这种对，因为这就是安卓的话，就是它的实现上有一些就是一些严格的这种规则的设定吧。这上面可能没写啊，就是说实际上实际上还有一条，就是说安卓的话系统它作为一个比较多的是作为这种移动的这个设备吧，它这个有这种省电节电的这种需要，然后那么它用 eBPF 这个作为实现了一个 IP tables 的一个 chain 或者一些规则吧，然后就会对这个从容器里做一些系统调用这个IP tables 的这些系统调用相关的一些系统调用做了一些系统调用的话做一些这些禁止，那么相应的我们也可能也需要把那些就是它有一些黑名单，把那些就相关的这个规则给它去掉吧，这种然后就是我们其实用的话就是也是 Docker 官方的一些发行版吧。这个它的这个 release 的物件呢，就是正好呢就是一个静态的一个版本。那么这里我们用的是3568，是一个 ARM64 的一个版子嘛。那么如果你用的是这个 ARM32 的话，这个你可以下载相应的 ARMHF 的HF 的这个一个版本。那么它正好就说是一个 static 的一个 binary。那么在我们做了刚才的那些修改之后这个东西呢正好就直接在安卓上可以使用。那么它这个我们注意到就是 Go 生态圈 Go 语言的好多这个 binary release 的时候都是这种static 的一个 binary 哈，那正好就是感觉某种意义上讲跟容器这种自包含哈，就是它不依赖这个其他的一些库这种有一点有
有一点类似哈，这种，然后就是要对这个 etc resolve 就是 conf 做一个修改，加上一些 name server 吧，因为这是怎么说呢？就是安卓自身虽然它不用这个 etc resolve 就是 conf， 但是 Docker 它作为实际上是一个 Linux 应用嘛，然后它是需要这个 resolve 就是 conf 的。说到这里的话，正好就是说，我们注意到，其实，在安卓上有个 app 叫 Tomax 啊，这个 Tomax 实际上，它里面的话也有一个 Docker 的一个 binary， 大家其实可以试用一下啊。当然了，那个 Tomax 里面对 Docker 的使用的话，实际上也是需要这个我们对内核啊这些定制和修改的。然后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我们用安卓的这种 AnyRC 的机制，然后实现这个 Docker 的这个一个自启动。这张图的话，实际上是就是可以运行一下这个 Docker 的 Hello World 呀，起一个 Nginx 的容器啊，来表明就是刚才我们做的修改啊已经生效了，就是使得我们这个安卓的设备从不支持容器到支持容器。然后就是关于 CubeEdge， 那么刚才我们介绍的话 ，Docker 实际上，怎么说呢？我们是为这个 CubeEdge 的运行做准备。那虽然前面说的是 Docker 吧，但是就是说，比如说 CubeEdge， 刚才包月他也讲到嘛，就是说除了用 Docker 作为它的运行时的话，那么也可以直接用 Containerd 啊或者其他的一些这种容器运行时。所以说，也就是说其他的容器运行时的话，其实。前面的修改基本上也都是类似的必要的。那我们的话，在前面的这个基础上，我们使用 CubeEdge 就打通了这个云和这个安卓设备作为这个边的这样一个这个云边的这个 service 的通信。当然了，这个其实也是用到这个刚才包月提到的这个 Edge Mesh， 这个因为它实际上基于一个 IPFS 的一个 P2P 的一个。一个技能吧。那么实验的时候呢，我们用的是一个 1.10 的一个 CubeEdge 的版本，然后我们就是在一个 ArmLinux 的 server 上编出一个静态的一个 Edge Core 啊。然后的话，这个 Edge Mesh 是用了一个 1.9 的一个版本，当然这个版本其实跟社区现在 release 的已经是有一点差距的，对，然后稍微注意一下，就是说我们在Edge Mesh 这个在运行的时候，我们要注意这个选择一下。或者对你的 YAML 做一些这个 Helm chart 做一些修改，就是因为我们边缘的设备往往这个是这个 spec 有点低嘛，比如说 CPU 啊什么的，所以我们在这个 Helm chart 里面要修改一下它的 CPU 的 request 的这种类似这样一些角度。对，这其实就是说我们在这个ARM64 的 server 上编译了一些用这 Docker file 来编译出一个 static 的一个 edge call， 然后把这 edge call 拷出来，然后就放到安卓设备上就可以用。当然这是说的是 ARM64 的一个 server 啊，当然实际上我们假设你手头没有 ARM64 的 server， 那么你也可以就是在 X86 上，然后用 QEMU， 然后搞出一个比如说ARM64 或者 ARM32 的一个容器然后在那里面去做这个编译。应该类似的也是可以的。然后就是我们注意到，就是这当然这只是一个提醒吧，就是说 CentOS 做云端的 server 的时候，它好像这个 Edge Mesh 相关的一些 IPTOS 规则没有正确的建立，然后我们就改成网图这里的话，其实刚才好像是不是也讲过，就是说这个资料上虽然没有写吧，就是说这个 IPTables 刚才说这个安卓上 IPTables 它这个它在有一个在带宽控制，也就是其实为了节电嘛，然后再有在这个带宽控制上有一些黑名单的机制，然后就导致因为这个 Edge Mesh 的话，它实际上是一个 Daemon Set 啊，它这个在安卓的设备上，它这个它是 Host Network 运行的，它要访问，它要修改这个 Host Network 的 IPTables， 然后这个话会被那个带宽控制的一些
黑名单所禁止，所以说那这个角度上你也需要去进行一些应对。OK， 这张图的话其实就是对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意思的话，就是做了一个图形化，截了一些图吧，相当于是。然后就是说，首先您看到这个记忆安卓的这个东西，实际上就是我们说的 RK 3568，然后它的云端酷比港中看着 Node 可以看到，然后底下的话就是我们看到这个 Edge Mesh 的 Agent 作为 Daemon 在这个安卓上也在运行，然后在云端的一个 service 里面，也一个容器里面可以访问，可以 curl 通这个安卓侧所运行的那个 service。这是用的 AdMesh 的 P2P 通信。OK， 那就是最后做一个总结和展望。那就是刚才说的这个细节的话，实际上在这个 GitHub 上这有一个URL， 这个在那上面对这个过程一个详细的一个总结和呈现。然后有一些扩展的方向，就是当然刚才这个包月那前面也提到啊，就是说RISC-V 上这些开发版是不是应该也是类似的，是不是可以一样实现，然后龙芯的一些开发版等等。然后就是除了这个安卓啊，这个我们说在其实在 OpenHarmony 在社区里 也有同学这个在尝试啊。然后就是怎么说呢，其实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个这些东西啊，虽然时间有限啊，这个但是你看其实这个修改这就是还是比较多的。那么有没有说这个就是更轻量的一种，比如说在这个安卓的这上面去运行这种 sandbox 啊，这种容器化的这个应用，有没有其他就是更比如说更轻量，就是这种对内核要求更低的一些方案。我们注意到说可能作为第三波的，比如第一波是这个蓄积，然后容器，然后第三波的所谓有这种说法吧，可能是WebAssembly WASM 这种。那么是不是可以这个在安卓等设备上能够更加是轻易的啊，就是说不需要我们做底层这么多的修改的，然后也一样可以这个容器化的这个应用给它跑起来当然虽然这个 WASM 还在一个这个发展期吧。 OK， 谢谢，那我的介绍大概就这些，谢谢。看大家有什么问题也可以交流一下。我们 CubeEdge 在那你要不您这边问一个吧因为时间有限，那我们这边这个问题结束之后大家可以去 CubeEdge 的展台去交流。我就是想理解一下这个 CubeEdge 和标准的 Kubernetes 的他们之间的关系哈。我看理解是不是说你其实有两个K8S， 云上一个，边缘一个，然后中间通过两个 Hub 进行同步交流。不是我们其实就只有一个 K8S，就只有一个 KBS， 然后我们是在那一个 KBS 上面构建的。那我们 Cloud Core 是部署在那个云上的那个 KBS 的那个集群里面，边缘它其实就相当于我们的 Kubelet。这两个 Core 可以单独跑吗？我比如说我只要那个 Edge Core， 不要 Cloud Core 可以吗？单独跑是可以的，但是你云边的协同的能力就没有了。那你比如说你要在云上面去部署一个东西，部署一个应用往下，那你就没有办法去做到了。那你这个云是指的一定要公有云吗？我本地自己可以吗？可以的，可以的。所以它只是个概念上一个云，并不是说我一定非得要在公有云上去做什么。对，可以的，可以的。你甚至可以是你的边缘云都可以。好，理解，谢谢。那我们是在那个一楼，也是有我们的 CubeEdge 的展台的。那因为今天时间有限，那之后明天也是 CubeEdge 的展台，也是一直有人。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在展台进行进一步的交流。那谢谢大家。